嘿呀，大家好，我是娜娜超。那我们接下来讲，就是刚才我打赢那个十一星的那个光主的那个队伍没有错啊。然后这一支队伍是那个复仇者队伍这样子。那说到复仇者队伍，最重要的就是那个复仇者技能啊。然后可以的话就拿马，不要像我这一支这样子，然后试的哈。然后呢，这一队。最主要的那个技能，最主要技能，我觉得说就是那个复仇者一定要的，然后就是先智能的话，就拿一个一等、两等、三等也可以吧，对。然后感知提升能的话就拿，然后还有就是那个攻击强化，还有就是那个弱点发现，弱点发现能的话就拿吧，因为我们是用暗的打光的，当然弱点发现是很有用处的，没有错啦。然后我们的那个导灵队伍的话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子，篮球、暗音，然后暗科、暗多跟麒麟。然后如果没有暗，没有那个暗音的话，我个人觉得说你可以换成那个。孝恩，对，我差点忘记他名字了，对不起。因为那个孝恩那个英灵其实是蛮好用的一个技能，所以如果你没有那一个爱音的话，基本上你也可以带这一队。当然如果你没有孝恩的话，就用最简单的吧，朱雀基本上个人觉得也是蛮不错用的，对，所以你也可以带朱雀，然后你可以就是这样子组成这样子。我这一支最强吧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个人觉得说这一队就算没有爱你的话，还是能打得过的，就好像你刚才看到的那样，就是我最后两只死嘛，我最后两只是有四威的，然后四威就这样子去了，基本你没有那个四威的话，还是能打赢的，绝对没有问题的，所以个人觉得这一队是蛮稳的啦。对啊，然后我也希望就是大家能打赢就是十一星的光主这样子，然后也希望这一个影片能帮到你们这样，然后我觉得今天的影片就先到此，你们穿好了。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看刚才老师就是有找我更新影片，当然如果有需要其他攻略的话，还是说有什么提问的话，可以在下方留言。哦，对了，我才忘记了。核心的那个导师的话是暗科学，因为暗科学你可以拿到那个知识基本上也是可以用的啦，知识，然后你也可以拿到那个复仇者，然后你也可以拿到那个弱点发现，然后另外一只的话是那个篮球的先制，我们需要先制，然后它也有加一，加上它也是速度，所以它基本上是一个很好很好的一个导师啊。所以呢，就是这一队最主要的导师是这两只，其他的话，我个人觉得说你可以换成就是你喜欢的那个导师这样子。好了，那我觉得我们今天先差不多，先到此了。如果喜欢影片，赶快赞，随时继续我再有更新影片。然后睡觉，恰啦恰。